大家好，我是奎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你做梦都想不到的一种特色美食——过江鱼片。我认为这是鱼片最好吃的做法。喜欢的老铁赶紧跟着奎哥一起学起来吧。首先取2块钱的小油菜，从中间破开1分为2，然后再1分为4。切好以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取一块去掉鱼刺的炒鱼肉，斜刀45度角，抹刀切成薄厚均匀的鱼片，鱼片的厚度跟硬币差不多就可以。家里有条件的可以用黑鱼，切好以后装入碗中，用清水淘洗干净，挤干水分，加入适量的食用盐，少许鸡精粉或白胡椒，然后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再加入1勺生粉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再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锁住鱼片中的水分，搅拌均匀后放在一边备用。老铁们都看到这里了，又要麻烦你了，请帮忙划视频下方的大拇指帮忙点亮一下呗，谢谢大家了。点火，接下来就看我的表演。锅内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放入1勺食用盐或少许食用油，水开后将上海青倒入锅中焯水，迅速用勺子搅拌，让上海青的8方受热均匀。水开后用漏勺捞出，控干水分，然后整齐地码入盘中，再把姜好的鱼片放入锅中划水。先把锅轻轻地放动几下，不要急于搅动。水烧开后再用勺子轻轻地向前推动，然后打去浮沫，鱼片划水时间不宜过长，迅速用漏勺捞出，控干水分，然后再放入盘中，撒上小米椒、葱花，再淋入蒸鱼豉油，另起锅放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温烧至6成热时，起锅淋入盘中，一股香香的味道扑鼻而来。这颜色是不是很诱人呢？看完视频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这道过江鱼片做的你还满意的话，请在评论区扣个666支持奎哥一下，感谢大家了。关注奎哥，每天教你做不一样的美食。